只因吃了一块冰西瓜，妙龄阿姨险些丧命。这些10种食物千万不能往冰箱里放，否则美食变毒药。第1种，西瓜。武汉一名50岁的刘女士，因为吃了在冰箱中放了2天的西瓜，竟发生了严重的细菌感染。原来西瓜放入冰箱后，表面依旧会滋生细菌，再加上西瓜富含葡萄糖、果糖等多种营养物质，为细菌的生长繁殖提供原料，而这些致病菌往往会导致人食物中毒。另外，由于许多人平时会将各种食材一起放在冰箱中冷藏，比如生肉制品、果蔬等，它们本身都带有一些细菌，在冰箱内长期储存后，冰箱内部也会残留有大量细菌，所以若将切开的西瓜直接放入冰箱，对细菌滋长十分有利。经过一段时间过后，西瓜就转变为了滋生大量细菌的毒西瓜。第2种，西红柿。冰箱保鲜的温度大概在3到5度之间，这一温度不仅会影响到西红柿的口感风味，外皮还会出现水泡，最后出现崩裂的情况，使西红柿中的营养元素流失，并且冷气会让西红柿的细胞壁受损，导致它的表面出现黑斑或酸败腐烂，所以最好不要将西红柿放置冰箱中冷藏。3. 青红椒。青红椒储存适宜温度为7至8摄氏度，相比之下，冰箱的温度还是太低了，仅需2到3天，青红椒就会出现冻伤、变黑、变软，甚至是腐烂，故而不宜久存。4. 黄瓜。黄瓜放在冰箱里会发生冷害，只不过它早期的冷害症状肉眼看不出来，而发生冷害的黄瓜变得更容易被微生物入侵，容易出现由内而外的腐败状况。如果把放过冰箱的黄瓜拿出来再放到常温，冷害症状会快速显现到肉眼可见的地步，表现为脱水、萎蔫、局部表皮凹陷等等。5. 洋葱。洋葱是一种高淀粉的食物，而在冰箱低温环境下，洋葱内的淀粉会加速转换成糖，使洋葱加速变软变湿，并且洋葱本身的气味也会污染冰箱内的其他食物，甚至会让其他食物一起变质。其实只要把洋葱存储在阴凉、干燥、避光的地方，就可以保存大概30天。除了这些，还有更不适合放进冰箱保存的食物，咱们接着往下看。6. 红薯。最适合红薯的温度是10到14摄氏度，一旦温度低于10度就会出现冷害症状，并且低温还会让红薯将体内的淀粉分解为糖和水，加速红薯的变质，更会让红薯的表皮变黑发霉。其实红薯是保质期很长的食物，仅需放在室内阴凉处即可保存1个多月。胡萝卜。新鲜的胡萝卜有着一股特殊的香味以及丰富的贝塔胡萝卜素。贝塔胡萝卜素是合成维生素的必要元素，使得胡萝卜的营养价值极高。但胡萝卜是喜暖的食物，不耐低温，一旦放入冰箱，不出3个小时，大部分的贝塔胡萝卜素就会被分解殆尽，香味也会消失，甚至变成臭味。8. 奶粉。很多宝妈都会将奶粉放进冰箱里保存，但其实这种行为是错的。奶粉在生产过程中已经实现了完全脱水，几乎不会滋生出细菌。但冰箱里潮湿的环境反而可能让奶粉受潮，加上奶粉罐是容易生锈的铁皮，尤其是含铅的铁罐，一旦被婴儿摄入，就容易造成重金属中毒。9. 蜂蜜。蜂蜜在常温下可以保存的时间非常久，自然生产的蜂蜜根本没有保质期。科学家甚至在3000年前的埃及金字塔内发现过可食用的蜂蜜，但在低温环境下，蜂蜜不仅不会有更好的保鲜效果，还会导致结晶，影响蜂蜜的口感。10. 马铃薯。这是最不应该放冰箱保存的食物。2019年，江苏一小孩在吃了姐姐炒的土豆后上吐下泻长达3天，失禁1周，窜稀整整2个月，好在就医及时，勉强捡回了1条命。这是因为马铃薯在潮湿低温的环境下会发芽，并生成有毒物质龙葵素，一旦摄入这种物质，轻则肠胃不舒服，重则可能会有生命危险。你还知道哪些不适合放冰箱保存的食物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吧。